我被斩首的时候，怀着太子的孩子，他来监刑，问我还有什么遗言。我看了看刺眼的红日，5时已到，我要无生气。别废话了，快送我解脱。白刃滴血，我人头落地。我死的第2天，他从城墙上一跃而下。半年前，6月天大雨，我跪在太子宫前，昏沉的听着雨水不断冲刷砖地，天边泛起鱼肚白，雨下了一整个晚上。我抬了抬沉重的眼皮，金丝缕蓦然闯入我的眼帘，我脸色惨白，喉头哽咽的发痛。萧子言，是我错了，我不该回你清誉，你是堂堂太子，我从未与你相识，与你私定终身更是子虚乌有，我不嫁你了，求求你饶了我爹。在伞下的萧子言高高在上，眉宇冷若冰霜。若不是你凭空捏造这些流言，阿瑶不会与我闹脾气，闹得要自尽伤了嗓子。我爹不该威胁你娶我做太子妃，但他不过是为了我。萧子言，你若有气，便冲着我来。我泣不成声，像抓着最后一根稻草那样，急切地抓着他的衣角。他厌恶地挑眉，身后的太监心领神会，一脚狠狠将我踹在地上，雨水与泪水混合难分。我吃痛地捏着他的袍角，就是不肯放手，因我知道他是我救阿爹的唯一希望。知错了，晚了。柳双宁，为了太子妃之位，你毒害阿瑶，不惜找人奸污她。同为女子，你恶毒至此，杀人不过头点地，我要诛的是你的心，柳相，非死不可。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。萧子言，我求求你。一脚脚落在我身上，我咬着牙，看见自己身下大片大片的鲜红，像罂粟一样在雨水里盛开。我颓然松开了抓着他的衣角，虚弱恳求。萧子言，这是你的孩子。太监止住了拳打脚踢，在他耳边进言，约莫是小产之症。他鄙夷地瞥过我身下的血色，无耻荡妇。雨水浸透衣物，寒凉刺骨。我一言不发地盯着他，心如刀割，也心如死灰。我及笄以来最常听见的词是疯子。在皇帝赐婚太子萧子衍与左相之女朱瑶的宴上，我突然从席间站起来，说我与萧子衍已互许终身。皇帝黑了脸，问萧子衍可有此事。我满脸期许地望向萧子衍，却见他面无表情地否认。我在大殿上不敢置信地看着他。我与你在晋慈安相识，我们一同在晋安师太座下受教。你回宫的时候曾将龙文玉配给我，让我回家等着你来娶我，你怎么可能与我不相识？朱瑶在席间端庄雅致，拨弄酒杯。谁不知道太子自小在南山寺长大，柳双宁，就算是编故事，你也编得像点污蔑太子，你知道是多大的罪吗？皇帝被吵得烦，犯了头晕症，让我将龙文玉佩拿出来。我放上随身携带的荷包，皇帝解开系绳，满殿讥笑哗然。捡个破树根来攀咬太子铺，怕不是想嫁皇亲贵族想疯了吧？听说之前就是养在尼姑庵里的，指不定就是脑子有病才送去的。我茫然地看着皇帝手上的灰败树枝，怎么也想不明白啊！我明明亲手将那块玉放进荷包，随身携带。怎么会这样？不是的，不是的。丫鬟扶着我走进萧子衍，我抓着他的袖子。阿衍，你为何要装不认识我？他不带一丝情意，袖子从我手上溜走。城北有一大夫善治疫症。我还想追问，皇帝失了耐心，勃然大怒，下令打了我50大板，将我禁足家中。板子一下一下落在我身上，我咬着唇，额上汗珠大颗大颗滚落，我却仍不死心。伤快好的时候，我又寻了个机会见萧子衍。我在风里站了2个时辰，见到他的那一刻，不自禁喜上眉梢。子衍，上次是我思虑不周，不该在大殿上质问你。他抿着唇，面无表情。我与你不相识。我脸上笑容霎时僵住。阿衍回宫途中可曾不慎伤过头，失了记忆？他面不改色。一路顺风。我强颜欢笑。这里并无他人，阿衍若有苦衷，尽可告诉我。最苦的便是被疯子缠上。我忍不住吸了吸鼻子。你若是不喜欢我了，便可直言告诉我，不必装作不认识我。疯子。他大步流星拂袖而去。我站在原地，无助地擦着眼泪，徒劳的一声声喊着阿衍。我染了风寒病倒，阿爹坐在榻边，一脸沉重。大夫来看过了。我泪流满面。阿爹，你信我，我没有说半句假话。双宁，你告诉阿爹，你腹中孩儿是谁的？我啜泣的声音忽然止住，呆滞的喃喃出声。太子。阿爹粗粝的手掌抚上我的发顶。双宁莫哭，就算天下人不信你，阿爹也是信你的。我在朝中未相多年，不是为了让我家双宁受委屈的。只要你想嫁，那萧子衍必须娶，还得是以3枚6片将你风光娶回去。阿爹说到做到，果然让皇帝改了旨意，让我做了太子妃，
立了朱瑶为侧妃。据说朱瑶为此闹得要自尽，还伤了嗓子。我没心思高兴，因为某个夜里，官兵突然冲进府里，粗暴地给阿爹戴上了枷锁镣铐。他被押走之时，回头看我。双宁，好好养胎，照顾好自己，等阿爹回来。我等到的却是刑场上，萧子衍丢下斩首令牌。他凭借这一场牵连甚广的贪污案，广得民心，坐稳了太子之位。他从高台上睥睨着我，我像失了三魂七魄，凝望着他，再无话说。第一次先于他转身，我顶着他错愕的目光，狼狈地跛着脚，一步一步走得艰难。他大概今天才注意到我是个跛子。夜幕低垂，觥筹交错的宴席上，一曲歌舞作罢，萧子衍停下手中转动的琉璃杯，睁开了半脸的眼眸。谁奏的琵琶？出来受赏。场上寂了好久，直到萧子衍又问了一声，我硬着头皮，在众人诧异的目光中，一瘸一拐地挪着步子上前，沈笑声不绝于耳。我当是谁呢？原是拿树根儿做献物，与太子私定终身的那位。妻，还是个跛脚残废，也真敢想。何止呢？听说还与人苟合，有了野男人的种，早非清白之身，天生淫贱。萧子衍看清我的模样，方才扬着的眉骤然落下。本宫已说过，与你从不相识，莫要再整天费尽心思引本宫注意。我短暂的抬眼，意料之中瞥见他不加遮掩的嫌恶，一切一同往日，唯一不同的是，我的心终于不会再为他的冷漠所牵动。阿爹死了，我没入奴籍，编织教坊司，勾引他，何从有之？他言语冰冷。还愣着做什么？退下，别在这碍眼。我低眉转身，姿势难看的踏出一步，曳地的裙角却纹丝不动，琵琶和发簪哐当一声，一齐摔在地上，脆弱的琴弦发出刺耳的声音，断成两半。我往后一看，朱瑶神色倨傲，踩着我裙摆的翘头履悄然挪开。我不日要与太子大婚，柳双宁，有这时间出来发疯，不如好好回去治治议政。没钱，我赏你。一枚金锭从他金饰缠绕的手上滚下，在地上砸出闷闷的声响。我咬着牙想从地上爬起来，越慌越乱，又数次狼狈地倒下去，像被人翻过身的王八，四肢在半空徒劳挣扎，哄堂大笑。我抽着鼻子，往事一幕幕浮现在眼前，击溃着我的心。当年在晋慈庵，萧子衍受伤被人追杀，我和他换了外衫，引开了杀手。逃跑途中，我腿上中了一镖，滚落山崖。那时他听着大夫说我以后不良于行，眼底布上一层阴霾，伤口见骨。我额上冒汗，苍白的唇艰难朝他扯出一抹笑容。子衍，你忘了，我是丞相家的嫡小姐，去哪里都坐轿子的。他神色凝重。双宁，我允诺你，将来你脚不沾地，便可行治天下。我趴在地上，疼得脸色发白，身下隐隐作痛，小产未愈，身子出血，染红了大殿上的毯子。我再无力气爬起来，耳边的非议如同蚊蝇嗡嗡作响，挥之不去。不会有小产了吧？这才多久？真是人尽可夫的破烂。我埋着头，脸颊因耳朵窘迫发烫，颊上热泪滚落。萧子衍眼睛都没眨一下。拖下去。我想着那天大殿上皇帝拿出来的树根，有时也会觉得自己是不是真的疯了。在他们的眼里，萧子衍是在南山寺长大，回京后对朱瑶一见钟情，我所言所说对他们无半分可信。我一病不起，烧得浑浑噩噩，恍惚间见到有人带着御医来为我看诊医治，许是我的错觉。见奴向来无人管死活，御医走了，那个穿着银白盔甲的人坐在我榻边，轻声细语：这些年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阿宁，你怎么成了这副样子？我脑子烧成了浆糊，却依旧能分辨出他的嗓音。知州哥哥，你平安回来了，真好。我8岁的时候，有个道士路过丞相府，他给我算了我一卦，我若及笄之前红鸾未动，便可一生顺遂，否则死劫难逃。那时我整天跟在隔壁家的小公子后面，央着他教我射箭。我爹听了道士的话，瞥了一眼隔壁偌大的将军府，转头将我送去了尼姑庵。可阿爹没想到我会在尼姑庵遇见萧子衍，还与他私定了终生。庵主亲自教我与萧子衍读书。春日漫漫，我的院子里摘着朱槿花，含着花尾稀密，如饮甘醪。一抬头，他在埋头看书。夏日雨后，蝉珠呱呱叫，从漫水的荷塘里跑出来。我追着他东跑西跳，跌在泥水里兵荒马乱。一抬头，他在看书。秋日果熟，我瞧着树上的黄梨硕大肥美，闹着几个小尼和我爬梯子摘梨。从浓密叶子之间瞥见他，还是正襟危坐，读着书。冬日积雪，庵里银装素裹，我穿着厚厚的貂毛裘衣和小尼们打雪仗。一抬头，他仍在看书。庵主不止一次说我贪玩，有次气急了，
挥着教鞭往我身上打。我跪在蒲团上，闭着眼睛，预料中的疼痛迟迟没有落下来。师太，双宁不是我，他无需背负这么多。萧子衍握着挥下来的鞭子，摄人的压迫自他身上弥漫。师太恨铁不成钢，她是丞相嫡女，将来自然会嫁入权贵家，怎能不懂人心多变，朝堂诡谲？师太，他不必懂，将来子衍会倾其所有护着他。我怔怔地望着他们，师太似是无能为力，长叹一口气。蓝银血果，不是我能左右。我不是不想看书，只是每当我拿起书的时候，脑子都会疼得像千百根针扎过一样，就像是冥冥之中有一种力量，不允许我明白的太多。我告诉过师太，她臭骂了我一顿。莫给你的懒惰啊，找些荒唐借口。我因救了阿衍从山崖上跌了下来，贺知州来看我，顺道与我道别，边疆连年征战，贺家3代为将，他也要上战场了。知州嘱咐我莫要调皮，再伤了自己，仔细以后嫁不出去。我脑子里蓦然浮现了阿衍的脸，他走时留了一只簪子给我，只说我及笄时他约莫赶不回来，先将贺礼留下。只是这只簪子让阿衍心红了眼。男子赠簪子与女子，多用于定情。阿衍将我压在榻上，执拗地问我对他的情意。阿衍性子素来阴晴不定，可我却还从未见过他这般吓人，胆战心惊地回他：阿爹说过，我在你固安庇护，便是不能心动。阿衍气急败坏，在我想跑的时候，死死扼住为了我的脖子，扯开了我衣间的金带。回忆苦涩难当，我在醒来时才知我与贺知州已被陛下赐了婚。贺家军得胜归来，朝中大肆举宴，皇帝问及贺知州封赏，他从席间行至殿中跪下：微臣与柳双宁青梅竹马，知州无他求，但求与他共长大，共白发。我从宫中出嫁，贺知州巡礼在宫门口等我，我要从朝阳宫走到皇宫宫门，红色薄纱遮面，我掖着红衣，一跛一跛的扶着红绸高悬的门框。贺知州红衣明艳，看见我时刹那出神，随后冲破太监们的阻拦，他玉树临风，一步步踏上台阶，笑得明朗，和煦温柔。阿宁，夫君背你可好？他转身半跪下来，弯着眉梢回头看我，我捂着嘴，霎时间哭得泣不成声。我趴在他的背上，听见他雀跃的声音：阿宁，你说我们去哪儿？我吸了吸鼻子：将军府。阿宁，不对，我们是一家人了。他背上的红衣暗了一片，我哽咽着回家。走到宫门口时，萧子衍也正一身红衣骑在白马上，他出神似的凝望着我一尘不染的鞋底，底纹一对细水鸳鸯，干净的清晰可见。我害怕的缩了缩脚，贺知州将我放在轿子里，撩起我头上红纱，红纱缓缓落下，盖住了他。我诧异羞窘的往后缩，朱唇才与他有了半寸距离，滚烫气息扑在面颊。我含水的眸子里映照着他俊朗的脸，以及他通红的耳根。知州哥哥，嘘，安宁。他示意我噤声，我见他目光如炬，栖身上来，偷亲了我一口。